哎，那个是墨剧的人。应当是，那人鬼鬼祟祟，不知道做什么。跟去看看。这地方好重的死气啊！咩？不怕，姨心里有数。洞穴是早年丹阴造尸鬼的地方，传说中他以前可是化荒四邪之一。别这么看我，我祖上化魔人弄出四邪，也不是我的事儿啊。再说了，小赵，他引下灵雀坛魂香之后，就算是明帝了，称王称霸，化荒也没阻止他，也不能全算我祖上头上吧？哼，反正你姓阴，就不是好东西。别吵了，前面有动静。姓阴就很随小，就是。阴也是很衰小的。反正你姓阴，姓阴就是衰。随便一刀就八千，点错人了，然后怎么伤那么低，点到后妈去。神魔共此共，有你轮到我了。等可以回合再进攻。两个 AO 一直在砍一下，结束了。墨举既在此活动，算落实了之前遇见的那寨民说的话了。我就奇怪了，墨举怎么还就玩起了创命这套，还来了化荒？这里有什么能叫他们图谋的？这等小事，还需我出手？